厚度一致。我们要把玉米面擀制成较大的长方形薄饼状。接下来把调制好的香葱料直接倒在玉米面饼上，然后再用刮板给它均匀的刮开。要把香葱料均匀的涂抹在玉米饼的表面。接下来从玉米饼的底部开始向上给它卷起。卷好的玉米饼稍微给它整理一下，让它粗细均匀，然后再把它改刀切成大小均匀的小剂子。切好后的面剂先把它切口向上摆放，接下来把封口处的面皮给它放在底部，然后再把面剂给它稍微整理成圆形。按照刚才的方法，我们把所有的面剂都给它整理成小圆饼，然后给它盖上保鲜膜，先放一旁醒发大约20分钟。醒发好的面剂体积明显蓬松，而且放在手上可以感觉到轻飘飘的状态。